特朗普还真是是非不断啊！什么话该说，什么话不该说。身为国家领导人，更应该要小心才对啊。同样的，什么地方该去，什么地方不该去，要出远门的朋友也千万要注意了。继印尼巴厘岛的阿贡火山之后，菲律宾5大火山之一马荣火山，在2018年的第1个月份也已经蠢蠢欲动了。是位于菲律宾吕宋岛的马荣火山是著名的活火山。那由于外观拥有完美的锥形，因此呢，也被认为是全球最美丽的活火山之一，当然也是许多火山的摄影发烧友的最爱。不过呢，要是你近期有打算要到当地的话，就千万要小心了，因为马荣火山已经开始出现喷发的现象。菲律宾火山地震研究所在刚过去的星期天，将火山预警进一步上调到第3级的警戒级别。这就是现在的马荣火山。远远望去，超过2000米高的马荣火山正发出低沉的怒吼。火山上空已经被厚厚的火山灰笼罩。13号到14号的2天内，马荣火山已经出现了3次蒸汽喷发，火山震动导致岩石滚落超过100次，附近的植物都蒙上了一层火山灰。14号晚上，当地居民在社交网站上上传了这段视频。漆黑的夜晚，只见火山口发出艳红色的亮光，照亮夜空，显示岩浆已经从火山口流出。菲律宾火山地震研究所被迫在刚过的星期日1天内2次上调火山预警状态，从原来的2级调升到3级，意味着这座活火山目前处于高度活跃的状态，同时有可能在未来的几个星期，甚至是几天内就会爆发。Hindi lang tayo nag-expect ng mga puro phreatic. So, pwedeng magkaroon ka ng magmatic phase na may lava flow, mayroong pagputok na magma na ang source, na may mga delikadong hazards ito, yung pyroclastic flows. 当局已经紧急疏散了超过9000人，许多孩子在户外玩耍时都被迫戴上口罩，以免吸入火山灰。Naranasan na namin dati nung unang pag-atuga ng yung volcano, naranasan na namin, nakakatakot talaga po. Kasi dahil marami pong namatay dati. 马荣火山在过去400年间多次喷发，而史上破坏最严重的一次是在1841年，当时火山岩浆将整座城市化为灰烬，导致约1200人丧生。而最近一次爆发则是在2014年。